早啊，今年20几了，26。看我穿的啥？看我穿的啥？反正还是有点凉。我早上起来遛狗时候穿的多。今天早上我们俩去吃个铁记水记拉面，从早到晚都吃铁。嘿嘿嘿。现在早上7点多，给你们看我的小车车。小车车，好小啊。哎，只是比咱们原来那车短1米，怎么看着小那么多？然后昨天吃火锅成功把我的邻居2口子拉下水了。昨天一下午就去把拖车杠买了，今天找了个修理厂说把拖车杠给它装上，然后我们早上8点半约的，一起去看看，一起去把那个对，把拖车杠装上，然后趁着我走之前吧，帮他们准备准备。好，先去吃面。美好的一天从一碗铁记拌面拉面开始。中午还要来啊？看看今天能不能吃3顿哦。今天有一个北京的车友，就之前在丽江认识的，今天早上给我发微信说他今天要来逛木坪大集，然后我说请你吃个饭吧。这辣椒勺也忒小，有1万多勺，谢谢啊。谢谢。吃这个面一定要配一个汤。这1万勺，开搓就不吃蒜了吧？他今早上吃饭好像也不太好。今晚就大早上就不吃烧烤了吧？烧烤算了。早上有烧烤吗？这串呢，他这烧烤也特别好吃，中午可以吃。啊，我要开宰了。可以中午来吃烧烤。我什么时候可以吃饭？吃吧。哎，他们都到了，来的挺早吧，小朋友？我们迟到了，实际上迟到了5分钟。哎，很准时嘛啊！呀，当然。我们俩刚才去吃铁记去了。这上面上的太慢了，所以等了一会儿。他早上就去了，今天中午还要去吃面，中午还要。今天有一个他北京的老乡过来，还有一双线束。途观的，就是通用的途观用的这个拖车杠。对车杠啊，把杠拆下来，然后把它跟那防撞梁装在一起。就这么个滋味是吧？啊，主要是这个部件，还有一个小部件是这个，这个是跟后车连接的一个那个线束。啊，插线的。啊，不是13针的吗？这不有线吗？可以装这儿啊？他不说这是挂安全绳的吗？看嘛，是吧？脱钩上，装在脱钩上了。哦。那脱钩跟这个不一样。这个臂是插在这里边的，这个就不是装的，这个就是插在上面。哦。这个切掉。等于得把它的防撞梁拆掉，换个防撞梁。对。这个螺丝孔也有啊。不行。不合适。不合适。差一点。我操！每边有这么4个螺丝，加上这边里面有一个，5个螺丝把上，一边。再往前点，再往前，往前，好。啊，我在里边呢。你正好一会儿。
这你们老乡？是吗？北京的呀。哦，您好。您在过来玩来的这个是？我在这儿住。在这儿住。北京的。我这个也是他方哥鼓励我，在这改车呢。把这装个拖车杠。方哥他们过来了吗？还没修好，没弄好，下午才能弄好。我先带着这个北京过来的2个车友，我们在丽江认识的，然后去吃个午饭。等下午他车弄好了，拖到我家，把车开到我家，用我的房车试试它的灯光什么的，然后再可以拖着跑2圈，感受一下。好，这个视频先到这儿。